咱们洗洗你那个牛肠来，灵魂蘸料交给吃上的。吃完了。先简简单单吃个这上来，简简单单最爱的牛肠来看一下，今天咱们就不交给了，直接就先交给了。
朋友们，咱们今天只是简简单单最爱的牛鹅光，哎呀，好久没吃了，来灵魂蘸料交给，哎，这小饭，全交给男朋友。我说的扯羊腿啊，来，灵魂蘸料交给。